新闻开始，我们首先来关心，昨天晚上在台东有一辆怪手在港边进行货轮吊挂货物作业的时候，可能是因为重心不稳，结果整辆怪手就翻进了货轮，怪手卡在货轮和码头边，状况一度相当的危急。后来司机被救起来，但是左手肘骨折，不过幸好送医之后并没有生命的危险。怪手掉下去了。一听到码头有怪手翻覆，工作人员赶紧跑到现场，就怕车里的驾驶被压在车底。有压到人吗？没有啦，人没有压到啦，手受伤而已啦。手受伤了，人安全啦。还好驾驶没被压住，很快就被救了出来，只是左手肘开放性骨折，加上可能受到惊吓，走路不稳，需要有人搀扶。所幸驾驶送医后没有大碍。周一晚间，这辆出事的怪手在台东茄兰渔港进行吊货作业，不晓得是风太大还是重心不稳，怪手一个不小心居然倒栽葱翻进货轮，车身一边卡在码头，一边卡在货轮，只要稍微一晃动，怪手就可能掉进海里。这怪手因为这个作业不慎，那导致翻覆，那后续我们就前往实施查看。那发现现场有1名受伤的民众，那后续我们就协助前往介入。出事的怪手停在码头上，坚硬的车身严重凹陷，就连驾驶座上的铁板也扭曲变形。只能说下次在灯光昏暗的渔港摸黑作业时，可得再多加小心，避免发生意外。民视新闻吕汉台东报道。